日前，外媒报道称，巴萨有意引进上港中场核心奥斯卡补强。这个消息得到了国内记者冰岩确认。冰岩表示，巴萨确实跟奥斯卡接触过，只是巴萨经济困难，无法支付转会费和承担他的高年薪。巴萨希望能免费引进奥斯卡，让他成为球队王牌指挥官。从理论上分析，巴萨想要一分钱不掏就让奥斯卡来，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奥斯卡本身跟上港还有合约在身，到2024年才到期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上港首先不会轻易放他走。奥斯卡在足协出台限薪令之后，已经成为中超屈指可数的世界级球星。上港为了留住奥斯卡，就赶在限薪令出台之前跟他签订新合同。奥斯卡在上港依然拿到千万欧元，让很多中超外援都非常羡慕。其次，上港要是放奥斯卡去巴萨，肯定会收取一笔不菲的转会费，不会将他白白送给巴萨。综上所述，巴萨免费得到奥斯卡的可能性非常小，除非俱乐部愿意砸重金买他入队。当初巴萨从恒大引进保利尼奥时，也是砸出了将近5000万欧元的转会费。保利尼奥为了加盟巴萨，还主动大幅度降薪，这才促成了双方首次牵手。奥斯卡跟保利尼奥不一样，他曾经在豪门切尔西效力过，并且出任了核心。欧洲豪门对奥斯卡吸引力有限，他更看重薪资待遇。奥斯卡在上港可以拿到天价年薪，但是到了巴萨要接受大幅度降薪，他肯定不会接受。上港在无缘足协杯冠军之后，如今奥斯卡传出要去巴萨，这对于球队来说就是雪上加霜的事情。好在巴萨如今是落魄的凤凰不如鸡，无法真正撬走奥斯卡。奥斯卡大概率是会跟上港履行完合同再走。希望奥斯卡下赛季能好好表现，帮助上港拿到中超和足协杯冠军。罗掌柜。